聂大帅宣布军令，自念将大帅之位移交独子聂真，责令所传之处，斥责痛骂之声不息。只因少帅聂真蛮横顽酷，欺侮骂士，无恶不作。坊间皆传，少帅掌权之时，恰是洪州覆灭之时。 就是为了这个。说话。我就是同街的饭馆丫鬟，我刚看到你们欺负。撒谎！对于饭馆丫鬟来说，你身上的胭脂味太过出挑，更何况也闻不到一点油水味。 别动！好像也没那么听话。把你的交出来，你的军衔好像也不低。行，我的确实更有用。走，都别动！哎，别乱来！把枪都放下。 你今天耽误了我5分钟，之后我会找机会让你补给。那就要看你有没有这个机会了。吴少回来了。不用。我说少帅，你也该给自己配把真枪了吧？哪有少帅挡洋枪的？多嘴。不过也巧，得亏这是把假枪才没出事。更巧的是。 她是沈家大小姐的贴身丫鬟，啊？没什么，这家裁缝铺的赔偿记得不错。明白。大小姐，我回来了。小蝶，你见到这封血书时，我应该已经把自己洗干净。我被妖火军官吓了一跳。 姐妹俩，下辈子再相会。
大小姐去意已决，只留下了这枚票根。 逃婚这事儿传到了聂家，那是要跌了面子的。在洪州得罪了聂府，我们沈家怕是要走到头了。你起来吧，小蝶，以后我的家就是你的家，我要我们永远都在一起。小蝶，我死都不嫁给那个无恶不作的人渣，你会帮我的吧？ 小蝶，别去。站住！给我这个老头蒙羞添堵，就是你的人生信条吗？怎么？ 有人告状，一年之后就是你上任大帅之时，在民众眼里的形象问题，我不想再多提了。西洋军校教会了我，想要树立威信，得先做足个性。怎么，这么多年都过去了，还不肯原谅我这个父亲吗？你放心，我没放在心上。说完我走了。等等，明天提亲之事。 务必放在心上，不管你喜欢还是不喜欢，都没得选。对方要是不愿意呢？这是洪州，谁敢对我聂家说句不字？行了，知道了。纨绔者欺行霸市，无助者满目疮痍，整个洪州触目惊心。 我只是个孤身一人的丫鬟，我没有什么好失去的，我没有值得害怕的。大小姐，我哪儿也不会走，我会守住你的秘密，守住沈家的家业。不仅如此，我还要借机进入聂家，不惜一切代价。 查出害你的人，给沈老爷子请安，略备薄礼。少帅，请坐。景夏，出来吧。来了。 嗯，简夏，这位是聂少帅，聂真。少帅，他是。晚辈希望将我与沈清夏小姐的婚礼大办特办。 沈清夏小姐，当真是百闻不如一见。
冰雪消融，如现无声一场空。沈老爷，晚辈实际上有个不情之请。请讲。晚辈想让沈大小姐先行住进聂府，不知沈大小姐意向如何？寻常是军阀里的人，你这是哪门子的规矩？哪有新娘未过门就住进婆家的先例？婚礼应该尽快筹备妥当，所有事项均由我和清夏小姐商议决定。你有意见吗？我当然有意见。家姐的婚姻大事得依循祖宗之法，可由不得你这个少帅胡来。沈家二少爷是吗？这里还轮不到你发表意见。这里是沈家，不是你的少帅府。整个红城都是我的少帅府。我们又见面了，只是我没想到这个方式让我感到有些意外。小丫鬟，我就不能是沈清夏吗？你今天身上的香味比昨天高了一档，但是鞋子并不完全合脚，况且耳洞是新打的，还沾着血迹。这些够了吗？少帅，到了。到了，夫人。眼前的少帅好像和传闻中的有些不太一样，你有什么目的？你不也有自己的目的吗？我的目的？你无非是想帮你家那位大小姐脱困，我绕着眼便是。少帅先前见过我家小姐？从不认识。那你为什么？你别过来。这是我最喜欢的笔，比你的命还重要。夫人，别把自己看得太重要了。记住，在这个聂府里，你必须按照我的命令行事，你没得选。换一套，再换，再换一套。我很好奇啊，少帅，你完全没有公事要处理的吗？像挑选婚纱配饰这种小事，我自己可以做好的。守着你，就是我眼下最重要的事情。
怎么？怕我跑了？少帅不是认为我是代驾过来的吗？我没有跑的理由。你很聪明，聪明意味着不可控的变量，我不喜欢变量。少帅，你也成为了我的变量了。是吗？其实这套看着也还不错。悄悄告诉你，只要你乖一点，大婚当天我就可以给你自由。这款发簪怎么样？不喜欢。有蔷薇式的铁簪子吗？这里好像没有。少帅夫人，您还满意吗？不太满意。如果少帅夫人不满意的话，就换一家店，换到你满意为止。现在知道我们之间的差距了吗？你还觉得你有胆识跟我斗吗？为了大小姐，不能怕。在浴缸里过夜感觉怎么样？少帅，您要的姜茶。的军事会议，你估计又得无聊一上午了。怎么，昨晚没睡？这么厉害？少废话，好好开你的车。聂真的计划似乎明天之后就会完成，当务之急是弄清楚他留下我的用意。
五月六日，风街裁缝铺；五月七日，百岁婚纱行。这账本记得好像全部都是聂真所做的恶事，但这赔偿款又是什么意思？小蝶，二少爷，你怎么在这儿？那个聂真太危险了，你跟我走。事情没有完成之前，我是不会走的。我喜欢你这么多年，你为什么还是不愿意相信我？二少爷，你说的这些小蝶不明白，也不想明白。小蝶，你要相信我。沈家与红烛的各个商行前庄签订的有怎样的协议？违约条款又是什么？二少爷，我终究只是个外人。外人？你为什么说这些？是那个聂琛，你喜欢上他了？沈家的灭顶之灾不在我，而在于这样的你。不要再把心思花在我身上了。你果然没死。站住！我有几个问题要问你。少帅夫人，求求你高抬贵手，昨天我只是配合少帅的吩咐做事。你现在如果不配合我，我会让少帅再来这里光顾一趟。配合配合。小小的丫鬟聪慧过人，暗中成为了整个沈家的顶梁柱，有点意思。看似行径蛮横的少帅，实则学识过人，宅心仁厚。那么，你的目的只剩下唯一一种可能了。今天这款味道是最好的。不要再故作姿态了，你堂堂少帅身份赫然，扮不像的。好，那你继续。你从来都没有想过要给沈家留活路。这里面是你归国以来的行事记录，今天我去盘问了这些近期被你欺负的店家们，得出了一个结论，你是一个好人，事情流传的你纨绔形象不过是故意为之。你给每一个你欺负过的店铺都给予了相应的赔偿，婚纱店的老板没有死，裁缝铺也正在翻新。大帅在你归国之后开始在民间大肆散播你会成为下一任的大帅，但这并不是你想要的，所以你无所不用其极，也要让所有民众对你的人格产生最彻底的厌恶，为的就是让大帅打消这个念头。不太合理，我现在还只是少帅，等当上大帅风头更是无量，我为什么拒绝？你手上的钢笔是母亲留给你的吧？最爱你也是你最爱的人死在了战场当中，你骨子里是个最大的厌战者。对不起，提到了你故去的母亲。这么短的时间就把我的房间翻了个底朝天，不过这些都是你的推测，和你和沈家都没有关系，我又为什么需要你？你明知道我的身份，却上演了一出提亲的戏吗？为的就是在高朋满座的婚礼上亲自抖出我是丫鬟的身份，你自己则扮着好一份无辜，闹出整个红州都惊动的大洋相。这份洋相比你砸烂100家商铺来得更轰轰烈烈，让大帅丢脸。当然了，这个代价就是让沈家破灭，不过你并不在乎，所以我说从一开始就没有打算给沈家留活路。
把枪收起来，别坏我的规矩。可他现在是你的隐患。刘秀，我再警告你最后一次，把枪收起来，然后出去。所以你打算是现在把我解决了，还是兑现我的奖励？你想要什么奖励？毁掉沈家之后，给足赔偿。这不作数，我本来就会这么做。好，那把沈家安顿好之后，你帮我查一个人。当然没问题，但你真的做好了做我牺牲品的准备了吗？我没得选，对吧，少帅？梦啊，流雨之风，生来成全多少事与处，飘向谁辗转。明日少帅与沈大小姐正式结连理，希望各位记者朋友莅临报道。少帅，麻烦帮我把头纱拿来一下。这么认真？爱美之心，人皆有之。哪怕是逢场作戏，美总比丑好。那你觉得哪些不是逢场作戏呢？我是这里的服务员，给您送茶水。你怎么来了？小蝶，跟我走吧，这是唯一救走你的机会了。我现在不能走，你快出去。别忘了我们的约定。究竟是什么样的约定？需要你拿命当筹码？二少爷，相信我。沈家二少爷，今天是我大喜的日子，不想死的话，赶紧滚。走，快走。等等。这就是你的逢场作戏。
今天我们聚集于此，见证聂真先生和沈清夏小姐的神圣婚礼。这是个光荣的时刻，因此他不是鲁莽而又欠缺考虑的，而是虔诚而又严肃的。现在请聂真先生向宾客致辞，并向有缘人抛出捧花。抱歉诸位来宾，我聂真做事从来都不守规矩。小姐对不起，小蝶没能保住沈家的脸面。在西方世界里，捧花是新人的赠礼，代表着将美好也分享给身边的人。而我聂真特别自私，我不想把我和沈清夏小姐命中注定的缘分稀释掉，所以我发誓，无论贫穷还是富有，我都愿意娶你为妻。沈清夏小姐，你愿意嫁给我吗？梦寒流雨之风，生来成全多少事与衷。你什么意思？你愿意嫁给我吗？路过荒然，可是又路空。等啊，你奔而生，心可应看失去太匆匆。我愿意。妄想在世间裂缝，不怕修学会从容。孤独般落日余晖又正中，他在传闻里曾何去何从？从来冰雪消融，如今无声一场空。空荡荡却不悔的瞳孔。好，好，哎呀，你的少帅给我长了不少面子啊。那是，咱们少帅英姿飒爽，口若莲花，立正了虎父无犬子的硬道理啊。你啊，以后好好陪着他，不要再让他做什么糊涂事了。是。你为什么最后改了主意，没有把我的身份暴露出去？那个二少爷喜欢你。我们只是从小一起长到大，但是我们身份差距太悬殊了，根本不可能有什么结果的。有我们这样悬殊吗？你说的这些和我问你的问题没有关系，你是在和他怄气吗？如果我要把你身份曝光出去，最简单的办法就是利用记者，但是我并没有这么做，因为我从昨晚就放弃了这个计划，和那个二少爷没有一点关系。这是为何？你只是个丫鬟，但却敢为了一张通行证绑架我。我只是不要命了一些。你只是个丫鬟，但却可以让一个少爷对你以命相交。这个世界上总有傻子。你只是个丫鬟，但却只花了一个下午的时间就查清楚关于我的一切。是你自己留下了关键的线索。我只是很欣赏你，因为我觉得留下你在身边说不定会有惊喜，仅此而已。少帅，你不觉得这个说法有点过于牵强了吗？那你还需要别的什么理由？一个足以让我信服的理由。
我开始对你感兴趣了。这个理由足够吗？我们做个交易，这是我事先就拟好的契约，我帮你追查你想找的人，而你则时刻保证待在我的身边。我是你的少帅先生，你是我的契约新娘，咱们恪守契约精神，签字画押，如何？如何画押？夫人洞房花烛夜，还想睡浴缸不成？我说好我们的契约。别担心你不该担心的。大帅，哎，一家人没必要这么多礼数。清霞，你现在是不是也该改口了？好的，父亲。坐坐坐坐坐。管家，这次你们二人大婚，宾客送来了很多的礼物，我呢，其中挑选了两样比较特别的。给你们先看看，这可是大有来头的耳坠，送礼的人说是什么西洋的什么高级定制设计师设计的。等聂真接任了大帅之位，这耳坠趁你。这个给你的。我不喜欢。我告诉你，将来做大帅的人哪有不喜欢枪的道理。爹，这会儿用餐时分，您没必要特意挑出这俩礼物提醒我和清霞。哼，你这话什么意思啊？谢谢父亲，清霞很喜欢。这样，把这枪放回我房间，明年就任仪式再交给这臭小子。好的。怎么了？
你先前好像有些怕我，是我该问你怎么了？在大帅面前怕露馅儿，有些紧张。我可不相信你这么容易紧张。第一次当少帅夫人，你得多见谅。对了，我们签了契约，你想让我帮你找谁？我是个孤儿，从小被抛弃的孤儿。我想让你帮我找我的亲生父母。好办，但需要时间。20年都等了，还差这会儿。你今天不是说还有公务要忙吗？快去吧。这可是我的房间，你居然赶我走。对呀。赶你走。这次是警告，下次还敢对我开枪，就是惩罚了。最快速度办完事情。少帅急着回宅子？嗯。是出了什么事吗？没什么，想家了而已。回家？咱不是刚出来吗？多嘴。管家。少夫人有什么吩咐？父亲在吗？哎呦，当真不凑巧，大帅吃完午饭就去师部了，至少要明晚才会回来。少夫人有什么需要可以和我说。明晚？我差人要了一份中药方子，想着对父亲的身体有益。没事，我自己放去他房间里吧，等父亲回来您知会我一声。好的。四娘，是您来了。你怎么会在这儿？我来给大帅送中药方子。这里可是大帅的房间，机密要件极多，你的少帅先生没好好教你规矩。四娘得罪了，不过听您的语气似乎不太喜欢聂真。毛头小子罢了，至于你沈清夏沈小姐，我可是知道一些不可告人之事。你以后在这念佛可能不得不客气点了。听四娘这么说，清夏倒是有些好奇。你与你的家弟沈多然似乎有些不伦的关系吧？你什么意思？威胁我？想必四娘是误会我和多然了。不过我和您确实有些事情可以合作。四娘是又犯什么病了？有这么跟家里长辈说话的吗？究竟怎么回事？四娘，她误会我拿了大帅的文件。少帅怕是不知道自己娶了个细作过门的。你打他了是吗？我知道你眼里没我这个后娘，但你要是青红皂白也不分，就别怪我让大帅明辨是非。别说的那么冠冕堂皇，你骨子里就是喜欢和人斗，但你斗不过，所以你就对他下手，对吗？那你倒是解释解释，他一个人鬼鬼祟祟在大帅房间里面做什么？少夫人那是给大帅。这有你说话的份吗？你别欺负人，四娘我已经跟你解释过了，我那是去给大帅送中药方子去的。放屁！既
清夏要进我父亲的书房，要你同意吗？我可没那个意思啊，只是看他的样子就知道他绝对没安什么好心。聂真，这件事情说到底还是我思虑不周。没错，这账该怎么算还得是聂平来说，至少你说了不算。你干嘛？往事若能回味，岁月已憔悴，宿命是你给的抚慰。回忆中如流水，情浓不知醉，自由是你承诺收尾，谎言比真实纯粹，遗憾始终不悔，凝视的虚伪各自沉醉，感官如潮涨。你会是灵魂真的对我感兴趣了？你会是真的喜欢我吗？还是说你在执行另一个我学不出来的计划？小妹，怎么这么晚喊我过来？怎么，晚了就请不动您这位大师长了吗？哪里的话，整个红州聂平之下就三位师长，说你最有权势，我都想不明白你怎么活得这么窝囊。当初红州没抢过聂平，现在轮到我被他儿子压一头。怎么，他欺负您了？行了，别想了，我们有机会除掉聂城。我劝你还是收敛一点，那小子虽混蛋，但心可不错，你要没有万全的计划。放心，我这里啊可是有一个绝佳的好帮手。求见沈家沈多然二公子。我就是。怎么这么快就要来抓我了？来，二公子哪里的话，我是带家中少夫人前来传信的。二少爷，明天务必牵走家中所有人，包括老爷。等我来找你，我会告诉你一些关于大小姐的事情，也会通知你一些关于逆针的安排。有时候我真的挺希望没有在抽屉里看见那枚勋章，那样我们之间或许会不一样。但是很遗憾，你现在表现得越完美，大小姐所受的侮辱对我来说就越刻骨铭心。你的形象在我的心中
少夫人这么早是要出门吗？啊，对，我赶早去趟药铺。药铺？那我开车送你过去。啊，不用了，这不是换季吗？我想给少帅准备一点茯苓啊、甘草什么的。哦，我懂，我都明白，是该好好补补身子了。哎，好事。姐姐的事情，你之前为什么不告诉我？小姐一生美丽纯洁，我不想让她在后人的口中有所污点，只想自己帮她报仇雪恨。起初我只是想借结婚之事混入聂家，然后利用少夫人的身份展开调查，随后就发生了前夜之事。小蝶，你想怎么做？聂真虚伪至极，害死小姐。他必须死。你需要什么，我都可以帮你，甚至我的生命。你照我说的做，把他引出来，我不会让你的命搭进去，也不会让沈家陷入不测。少帅，他人呢？兴许是在药铺还没回来。少帅，这是沈家送来的东西。沈家？谁送来的？仆人送来的，翟府外头正好被我撞见。如果聂真不出现怎么办？不，他一定会来的。少夫人，这次多亏了少夫人，家妹已经把少夫人的精妙计划告诉我了。放心，此次聂真必出。那就多谢侯市长了。我和四娘说的也清楚，清夏想要的只有钱，等侯师长您执掌洪州的那一天，我们沈家可就全仰仗您侯师长。哦不，侯大帅了。不愧是留洋归来的大才女，心思稳，手段狠。原来如此，只是虚惊一场。虚惊？小子，你是没看清现在的形势吗？我的夫人没有受伤，自然是虚惊。我的好少帅，你到底要杀到什么时候呀？我与少夫人设局把你骗来，今天就没打算让你活着回去。至于大帅之位，是你这种不学无术的人能做的吗？你也凭他护子，但是我不想，洪州就绝对不能葬送在你的手里。夫人，过来吧。少废话，聂真，我来开这枪。空包的，好玩吗？我不喜欢枪，自然也不喜欢火药和子弹。什么？开枪！立刻开枪！什么水平的师长，自己身边的警卫全是卧底都不知道。你抱歉了，侯师长，这颗警告用的子弹，你必须要。你一直在藏拙。
我没工夫跟你藏什么住。原本你不杀我，这些人永远不会对你开枪。更何况，你牵扯到了你牵扯不起的人。另外，我对大帅之位真的不感兴趣。夫人，演够了吗？原来如此，你一直在计划害我。至于你，你永远都不会是我的对手。夫人，有事我们回家说。侯师长，少帅说了，您不能死，因为你和你家那位妹妹不同。侯师长确实是心中放着洪州的将帅大才，只不过走了些弯路。今天发生的事情，他会全部忘掉。回去跟少帅还有少夫人说，就是我侯平服了。服了，你放我下来！我觉得我们之间的误会有些大。你凌辱了我家大小姐，还她投河自尽，还敢说误会？我根本不认识什么沈清夏小姐，何来凌辱一说？还记得我们第一次见面吗？在裁缝铺。你敢说结束之后，你没有去城北的旧染坊行凶？当然敢。你看过我的账本，我会做什么你很清楚。别骗了，聂真，我搜过染坊，在现场找到过物证，强奸他的人胸前有一枚特制的铁蔷薇勋章，和你桌上的那枚一模一样。你杀了我吧，这样我就能做鬼也不放过你。小蝶，我知道是怎么回事，你挑错了复仇的对象。那枚勋章是我爹颁发给我的，我和我爹都有。除了我和他以外，还有三位师长都有，也包括今晚你看到的侯师长。小蝶，相信我，我真的没有迫害你们家大小姐，但我会尽快查清楚这一切，给你一个合理的交代。整个聂府上上下下，包括我父亲，都不随身带着枪。这是我这个蛮横的少帅提出的无理要求，父亲送我的礼物不能扔，所以我就只能换了子弹。没想到这无心之举，救了你，也救了我自己。你真的不恨我？我不恨你是真的。
讨厌枪是真的，我恨司仪太欺负你是真的，我看到沈多然寄来匕首，心跳漏了一拍，也是真的。最重要的是，我喜欢。这是你平常最喜欢吃的老婆饼，照顾好自己。谢谢二少爷，此行你去南方也要多多保重身体，注意风寒，不要过度劳累伤了身子。以你经商的本事，去到南方应该不会有什么难处的。小蝶，这段时间我做了很多错误事情，你可以原谅我吗？你做的最大的错事是因为我自我记事起便受尽了沈家的照顾，除了老爷和大小姐，就属你待我最好，这份恩情我永远记得住，和他原谅与记恨之说了。不管怎么样，时间到了。我需要向你郑重道一次歉。我觉得你最需要道歉的人应该是我。少帅，那个狗屁师长愿意服输，但我绝对不会服输的。我此行去南方，一为经商，二为积蓄力量，等我再回洪州的时候，手上一定有能赢你的筹码。我等着。小蝶，此行你去南方是因为我对你下了驱逐令，要拥抱的话，我给你。等等。嗯。给我。什么意思啊？怎么，你是觉得我抢走沈少爷送你的礼物，
很令人讨厌吗？这只是二少爷的一片心意，干嘛这么小气啊？心意？心意是吧？睡了多久？没多久。这是什么？这是我在西洋留学时最喜欢吃的奶油蛋糕，我想送给你，不知道你喜不喜欢。喜欢你的喜欢。小蝶，等时局稳定以后，我想带你走我走过的路，看我看过的书。我想把我一个人的经历变成我们两个人的回忆。至于现在，我得替你去办事，侯市长的子弹不能白。叶真，那你会有危险吗？其实和你在一起，我更危险。你这话什么意思啊？没什么意思。你再说一遍。和你在一起，我更危险。有多危险？很危险。有什么事儿不能到司令部去说，非得到这儿来？
依我看，老侯是打算交出兵权了。打仗那么多年，杀了这么多人，现在想起来这地方赎罪来了。想见你们的人不是我，我只是个传话的。进去再说吧。父亲。青霞呀，这聂真又去哪儿了？整日见不着人啊。他好像有事，并没有跟我一起回来。这是我在城南的糕点铺特意为您买的新品，您尝尝。嗯，还是你懂事。兴许再给他一些时日，也会让你满意的。嗯，好吃。嗯，我不求他呀有什么大的作为，别在瞎胡闹就好。我手底下的三位师长陪我南征北战，有他们在，洪州就乱不了。有他们辅佐聂真，我也能安心了。嗯，青霞，等一会儿啊，帮我修修胡子。我这双手握了几十年的枪，有点不稳了。好的，父亲，我现在就去准备。我以为是什么事儿呢，原来是少帅喊我们来。不知少帅如此兴师动众把我们请到这儿来，有何指教？晚辈请三位师长过来，是想调查清楚一件事。但是叔叔们平日杀伐决断，心中也是颇有城府，可能不大愿意与晚辈好生交谈，因此我也准备了好礼相赠。少帅，我就不用了吧。这些资料都是平日里晚辈我插科打诨时偶有所得，我父亲并不知情。如果三位叔叔不希望这份资料送到我父亲手上，接下来的问题还请三位叔叔如实回答。晚辈想知道三位师长十日前在什么地方做什么事情。再一会儿就好了。这人一老啊，做事就是麻烦，就连喝酒也不行，妄想太大。那就少喝一点，喝多了对身子也不好。我记得十来天前就有那么一次，在城北面，我南方洽谈商贸合作，参加了会后的庆功宴，这没喝多少酒啊，就彻底醉了。清醒之后，副官跟我说，我是一头钻进了隔壁的染坊里。同行的老友啊，也一直挤兑我，说我欺负了一个姑娘。反正我压根儿不记得这事儿啊，想要变我，都被这边记下了。我说的句句属实，绝无虚言。老侯，你和少帅比较熟，帮我说些话。少帅，那天我和老贾都在司令部待命呢。我也是这么跟少帅汇报的，少帅有他自己的判断。
青霞，青霞，给我倒杯水来。来了。做噩梦了吗？最近午睡啊，一直不安宁。是我不好，给您理胡须，害您流了血。嗨，没事儿。哎，我也不能总让你照顾，这成什么样子了？青霞，你多陪陪聂真那小子，他没有你在，这说不定又在外面闹什么事儿。行了，我再休息会儿。我就是在等他回来。快点。是。再快点。管家，你去城北的铺子买一些安神的香料。大帅最近睡得不踏实，他可以焚香办公，这样也可以安心养神一些。好嘞，少夫人。小雨，你去城南的花坊购置些新鲜的鲜花回来。咱们这聂府啊，整日沉闷得很，少帅大帅都是喜欢生机的主。是，少夫人。阿轩，你去仓库把煤油搬出来。少帅今天说放在那儿似乎有隐患，你先拿出来，次日再放去车房里。是，少夫人。你已经知道了，我在等你回来。我从来没有瞒过你。我知道你没有瞒我，我也知道你与市长他们在博弈，一定很快就能知道真相，所以我一直在等你。但我现在才发现，我其实没有选择。该结束的总会结束。我等你回来呢，就想好好跟你道个别。小蝶，你别干傻事。少帅，聂真，我真的很满足能够遇到你。必须要为大小姐报仇，为了复仇我害过你，我们也才因此结缘的。如今我已经知道是大帅害死的大小姐，与你好好道完别，我也可以安心的走。小蝶，你放心，聂府上上下下的人我都已经安排好了，今晚
只有我与大帅。回葬身在这火海里。小蝶，我知道为你的大小姐复仇是你最重要的事情，我也知道此刻的你一定特别痛恨我的父亲，但我想让你知道，我也特别恨我的父亲。他在洪州为非作歹，无时无刻不扮演着伪善的面孔，他甚至害死了我的母亲。所以这把火，生才刚开始，我不希望你死在这场火海之中。小蝶，我希望你能好好活下去，把灯给我好吗？你凑在这对我是有什么计谋对吗？聂振，这一次我没有，给我。松开，小蝶，给我。空荡荡却不的瞳孔，小蝶，给我。两位在这儿商量什么呢？沈小姐，这才多久不见，你就不记得我了？我，严冰冰啊。青霞，怎么也不提前告诉我一声，你老同学严小姐今天就到呢？我，大帅您别怪他，是我擅自主张联系的您。我也是前几天刚刚到的洪州，前天来府上找您时，青霞恰好不在，我寻思总归能见到，所以就优先和您商量治疗的事情了。青霞她呀，在德国就总说些关于洪州的事情，我也是从旁得知。大帅您一直有头痛拿不稳东西的老毛病，我就自己来找您了。那大帅这两天有准备好药品吗？都差人准备好了，就有劳严小姐了。大帅您见外了。请下。我小蝶今与我家小姐结拜，我会永远守护小姐周全，保她一世平安。青霞，啊，我在。我得为聂大帅做些细致的检查，或许有些不太方便的地方，
要不你与少帅先出去吧。好。严小姐，尽管检查便好。小蝶，你怎么样？没事。那个严冰冰，她到底是谁？你不是沈小姐，也没有出过国，她说的自然全都是假话。她是不是威胁你了？你答应我，这件事你不要再问了，好不好？好。你会自己去查的，对吗？你不想说，我不会逼你，只是我不喜欢变量，尤其是会威胁到你的变量。倪真，你放心，这个严冰冰她不会威胁到我的。小蝶，这个世界上对你好的只会是我一个人，其他人我都不放心。严小姐，臣子让你看笑话了。这有什么笑话的，我还羡慕呢。你羡慕什么？我羡慕少帅和少夫人能有聂大帅这般的依靠，能在这乱世之中活得如此自在，不像我无依无靠的。你与清夏是知交，以后这聂府也可以是你的依靠。只要严小姐不嫌弃，不如就在这儿住下吧。也好，那我就住下来，天天盯着你，直到把你的身子照顾好。薛阿姨好像有些不灵敏，大帅现在头还疼吗？哦，还有一点。哦，那只能用手来测了，大帅介意吗？自然是不介意。有句话说来唐突，就是我看严小姐这面相，老夫我觉得有点面熟。这倒是出奇的缘分了，日后聂大帅叫我冰冰就好。好的，冰冰。啊，少帅，你要我查的那个叫严冰冰的女人我都查完了，果然如你所料，她的身份是假的。我查了德国所有一校这几届的学生名单，还有杭州这些年出国留学的学生档案，根本没有一个叫严冰冰的学生。知道了，去城北一趟，我要验证我的猜想。小姐，真没想到我还能再见到你。我也没想到我们俩还能像小时候一样。所以说那天到底是怎么回事啊？那天的事情我忘记得差不多了。小姐，你受苦，你放心，我已经找到了伤害你的人。聂平道貌岸然，确实该死。你都已经知道了？自然，但他不是全部，甚至得留到最后。你是想对聂家下手？你会帮我吗？
那我要你帮我除掉一个人。怎么，有烦心事啊？陪我喝点吧。好。等等，喝之前不是都得说点什么吗？你想让我对你说什么？想说什么说什么。出狱的那天你欠我五分钟，记得吗？你今天耽误了我五分钟，之后会找机会让你补给我的。那就要看你有没有这个机会了。我一直在想，你要怎么把那五分钟还给我？告诉我，你想到了吗？我想过，让你抱着我五分钟，但是这不再稀奇了。我也想过让你吻我五分钟，但我怕你太害羞。最后想了想，算了吧，先让你欠着，日后有机会会让你还给我的。总之，我觉得和你在一起的每分每秒都很宝贵。我知道这杯酒是严冰冰准备的，她是真正的沈清夏。是个孤儿，受沈家的照顾长大。大小姐，她是对我最亲、最好的人。很多时候我都觉得，没有她，我根本不可能活下去。因为她才有现在的我。所以我根本不可能背弃他，但我也知道你是一个很好的人。好的，我觉得这么好的人怎么会被我遇到。叶真，谢谢。
粥虽然好喝，但是早餐更需要补充蛋白质，这样对大帅的身体更好。我呢也不明白什么是蛋白质，这一切啊，听你的就好。昨晚休息的好吗？要一直能住在这聂府就好了，但这又是一件我羡慕不来的事情。父亲。哎，请下，坐坐坐。哎，对了，你四娘呢？啊，四娘被侯市长接回娘家了，今天晚点就回。哦，好。那这样，你陪着冰冰，你们老同学，我想也还没来得及好好叙叙旧，我还有点事儿要办，冰冰就交给你了。是。怎么不说话？这到底是什么？你不是都已经体会过了吗？还问我干什么？你为什么要这么做？还能是为什么？为了帮你啊。帮我？帮我什么？小蝶，其实你对聂少帅早就动心了吧？那天我在聂府门口就看出来了。小蝶啊，你是我这么些年见过最聪明的姑娘，家里那些人事的商业的种种你都比我擅长，但是啊，你唯一的缺憾就是对于男女之事的陌生。从小就和我黏在一起，也不像我留过洋，至少见过别人直截了当的男欢女爱。所以我就想，以你这个迟钝的性子，这层窗户纸还不知道猴年马月能捅破呢，所以我就出手帮个忙了。而且我要扳倒聂家也是真的，只不过聂真需要你帮我控制住，所有该利用的都可以利用，遂了自己的愿便好。这还是你教给我的。对了，你最好盼着聂真一如既往的聪明。那你为何要骗我？我逗你玩的，可以吗？那一刻，自从小姐回来后，就萦绕在我心里的感受，终于具象成了一个词。这种感受就像纱窗一样，间隔在我和小姐中间的诡异，名为陌生。是打算收拾我了？
昨晚我做了个美梦，和你一起。小蝶，你心情不好？我没有啊。我能感受得到。聂真，如果一个人彻底变成了你不认识的样子，你会怎么做？那就重新认识他。可如果重新认识的过程很有危险呢？那你就来找我。我这不是来找你了吗？他没有对你做很过分的事情吧？昨天晚上的事算过分吗？小蝶，你说如果没有昨晚的事，我们何时会结为正式夫妻？小蝶，你怎么了？小蝶，小蝶，小蝶！沈清夏，你究竟给他吃了什么？回答我。还能是什么？合欢散。你在合欢散下了毒，把解药给我。我手上没有。少废话，快给我。那是甲苯化合物，寻常医生连查都查不出来。整个洪州我只知道一个人有解药，不过他是个有些奇怪的疯子，你想从他手里拿到解药估计没那么容易。到底想要什么？这不是场交易，我的目的早就实现了。我想少帅应该知道一淘杀三士的典故，那是利用了嫉妒心，不够残忍。乖乖去拿你的解药吧，白岭镇雨花巷74号，聂府，我会替你照看好。少帅，少帅，医生那边都说查不出少夫人的真解。我已经从严冰冰那里得到线索了。需要我准备什么吗 ？C 太走了吗？这没听管家提起过呀。大帅不在吗？你就是那个新来的护士，四姨太刚回来就要走了，是聂真提醒你的吧？是你，不知道是不是四姨太年纪大了些，走得慢。大小姐，你究竟要玩到什么地步？我可是来做善事的，你不信倒也罢了。那小蝶又做了什么恶事，要被合欢散迷晕，又被毒药害死呢？
怎么觉得委屈了？为了大小姐，我命都可以不要。小蝶不委屈。你的命好像不太值钱，为了聂真你同样也豁得出去不是吗？我所认识的大小姐从来不是这样的。这种花叫做曼珠沙华，用人血浇灌是最好的。四姨太之前对你好像不太友好，我帮你解决了她，还浇了花，你是不是应该谢谢我？你到底为什么会变成这个样子？你疯了吗？多亏了你呀。你到底为什么会变成这个样子？你疯了吗？多亏了你呀。沈小姐，你醒了。你是谁？我叫赵莹，是救你的人。为什么要救我？我们之所以救你，是希望得到你的帮助。我连我自己都救不了。如果你愿意的话，这就是你新的身份。严冰冰。整个洪州与你有过同样遭遇的人太多太多，拯救这些人就是我的计划。如果你心中有恨，不希望这个世上还有人像你一样遭遇不测，那么加入我们是你最好的选择。你是想除掉聂家，他们是一切罪恶的根源。关于你的贴身丫鬟小蝶，我这里也有些东西想让你看看。你就从来没有想过你的贴身丫鬟究竟是什么立场吗？为什么她迟迟不出现？为什么她逐步掌握了沈家？为什么家族独子对其念念不忘？更重要的是，你在城北染坊赴约等候，只有他一个人知道吧？这是家废弃的染坊，凭什么就会有人来呢？你的意思是，是小蝶社区害了我？可是他这么做是为了什么？兴许以往还没有出现值得他下死手的诱惑力，但现在有了，不是吗？聂家，对或错，你可以在养伤这段时间慢慢去求证。你现在死了，有的是时间。大小姐，我们20多年的情谊，就因为旁人的一段话，全否定了。我也不愿意相信。可是你日后的所作所为不恰恰印证了这些吗？我那是为了救你。救我？救我用不着替聂真服下毒药。这一切和他没有关系。我得谢谢聂真，他已经成为了你的软肋。没有他我赢不了你，也不会彻底下定决心。小蝶，那天你没勇气放火，我就已经完成了心中最后的求证。哦对了，忘了告诉你，叶真去帮你拿解药了。
不过他此行能活下来的几率好像比四姨太都要少呢。他在哪儿？赵医生，你是聂晨？原来是少帅，严小姐果然没有骗我，她胆子真大。赵医生，我是来拿解药的。哦，解药，我可以给你解药，但是你得满足我两个条件。只要是我能做到的，什么要求我都尽可能满足赵医生。好，太好了，我这里有一份试剂，一直没有试验者，我不能保证你不死，并且呢，我不确定你会遭受多么大的痛苦，你愿意试试吗？是我错了，大小姐，我只求你告诉我，叶真他到底在哪儿？他果然是你最大的依仗。你都为了他害死我了，这么大的筹码可不能换个满盘皆输，是这个意思吗？大小姐，你想怎么理解就怎么理解吧，小蝶不会在身边什么的。真没意思。行吧，我告诉你他在哪。我想要一个承诺。只要你愿意试啊，承诺我可以给的，哪怕我死在这儿，我也希望你把契约送到小蝶手上。好，我答应你。下一步我们玩轮盘。你想要我的命？严小姐没告诉你吗？你夫人吃的毒药是必死无疑的。你想怎么玩？很简单，一颗子弹对应一枚解药，解药一共有五枚，但凡少一枚，你的夫人都将必死无疑。你现在可以靠你的运气为小蝶争取更多的生机。毫无意义。
他的命少活一天我都觉得不行。你什么意思？五枚子弹我只开一枪。很好啊，一次激发换所有解药，这样更刺激。来大帅也该用药，我那时受的罪你慢慢品尝，我们有的是时间。少帅，得恭喜你们，居然都活了下来。大小姐，你究竟还要做到什么程度才肯罢休？这种可能性不存在。我不管你现在是怎么看我，我只求你告诉我，到底要怎么样才能救聂真？把该是我的全还给我，不该是你的全部吐出来。这样的话，我可以考虑一下。不该是我的，当然，包括聂真。他能活着就好。Thank you.
最重要的是，我喜欢你。沈小姐，沈小姐，听说你有重大的新闻要宣布，有什么事？什么消息呢？与聂府有关吗？请大家安静。各位记者朋友们，今夜将大家召集前来聂府，只为了宣布一件事，有关于我的身世。我并不是沈家大小姐沈清夏，我只是一名普通的丫鬟。我叫小蝶，甚至连姓都没有。当日是出于私心，所以顶替了沈家大小姐嫁入聂家。如今聂家已经查明真相，此刻我将离开聂府。我与聂家少帅聂真的婚姻也就此作废。少帅，你醒了。我昏迷了多久？一整天了。小蝶呢？少帅，我问你小蝶呢？少帅，少帅，少帅，少夫人说，希望你好好活着。滚开！少帅，少夫人说了，以你的能力，不可能被严冰冰困住一辈子的，但你得先活下去。滚！少帅，您等一下，沈小姐，请您回答一下，我说一下，什么意思？什么意思？请您回答一下吧。小蝶，少帅，沈小姐，小姐，请您看这边，说一下嘛，辛苦一点，真的辛苦一点，请您不要回避这个问题啊。是啊，小蝶，少帅，小蝶。那天之后，少夫人就回了沈家，少帅也已经一个月闭门不出，如今严冰冰更是把控着帅府，把原来贴身守卫全换了。不行，我必须尽快想办法见到少帅。有人在楼下等我，剩下的文件过会儿签就好。严小姐，我们三人已经有一个月有余没有见到大帅了，你说军报军情要经过你之手，似乎不太合适吧？军队的事我是不太懂，但是作为大帅的医师，我很了解他现在的身体状况，目前的他参加会议更不合适。严小姐，您这么说的话，可能我们三人今天就不客气一回了。哦，怎么个不客气法？如果今天见不得大帅，老身恐怕就得坏了聂府不见枪的规矩了。三位师长多虑了，
家父确实身体抱恙，你们对严小姐可以全然放心。前不久家父把严小姐纳入妾室，关于军政上的一切你们都可以直接向五娘汇报，她会代为转达的。有劳三位师长，慢走不送。我这个五娘得谢谢你了，少帅。可怜他吗？我爹没什么值得可怜的，他造的孽他心里也很清楚。那你在这儿演什么孝心？当年他执迷于征战，因为战事间接害死了我娘，所以比起你我恨他也不遑多让，但他终究是我爹，我不能眼睁睁看着他死，仅此而已。说的似乎很有道理，但我对你总是看不太透。倒也无妨，没有我每隔三天的一颗解药，大帅他随时都会咽气。我先送我父亲回去了。大帅还得我来照顾呢。我不吃你这套。看在大帅的份上，我们两个之间还得好好的和平共处。你可得好好活着，像条着了瘟的死狗一般活着吧。我理解你对他的恨，但是别太过火了。你什么时候来的？我得确定我的人是不是顺利入住聂府了，况且今天是交货的日子。该准备的我都已经提前准备好了，你放心，他的命我会留着，我知道什么事情更重要。眼下最重要的事情可能还在聂真身上。怎么说？今天那几个师长对你施压了，日后这种情形还会越来越多的。我组建同袍会的目的你是清楚的，等找齐了秘密文件救出同僚之后，我们需要聂真作为我们自己新的妻子。毕竟这老家伙什么时候会撑不住谁也不知道。那你需要我怎么做？想办法拿下聂真，任何办法。交接文件的事情别耽误了，我得提醒你最后一句，聂真本来就是你的。说的似乎很有道理。这是我事先就拟好的契约，我是你的少帅先生，你是我的契约新娘。我发誓，无论贫穷还是富有，我都愿意娶你，你愿意嫁给我。我愿意。这是我在西洋留学时最喜欢吃的奶油蛋糕，我想送给你，不知道你喜不喜欢。我愿意喜欢你的喜欢。我倒是很好奇，一个被软禁的阶下囚
说话还能这么硬气。我就是这个性格，厌恶的话你随时杀了我。少帅，这是哪里的话？怎么有事？生活中最妙的事儿，不就是闲来无事吗？陪陪我。姑娘，你是我爹的妾室。是，但这件事影响很大吗？我这身缎子好看吗？还不好看吗？五娘，快把衣服穿起来吧，我要看书了。书中可没有颜如玉，聂真，你眼前的我才是最真实的。别再假扮坐怀不乱的戏码了，你和你爹骨子里都是一样的。就算像你对小蝶那样给我下流，我也不会配合你演戏的，因为说实话有些恶心。你少给我提他！聂真，我告诉你，如果你不如我的愿，我不介意坏了我们的约定，把你最心爱的小蝶给杀了。你本来就没打算放过他，我或者他都还不能死，就像我爹那样。杀一个丫鬟不会有多少变故的，你可以试试我的底线。现在主动权在我手上，聂真。晚上我会再来找你的，如果你考虑清楚了，届时就给我一个明确的态度。这是最后一批了。你确定聂府已经翻干净了？绝对没有遗漏的文件。可是那些看起来还不太够。剩下的文件应该在那三位师长手里，还需要另外想办法逼他们交出来。心情不太好？没什么。你必须要尽快，我们那些被困的同僚等不了太久，这些文件是能救他们的唯一方式。你放心，我会处理好的。明明没过多久，却一辈子也忘不掉。小蝶，我回来了。回来了就好，喝口茶吧。聂真的事情是真的吗？小蝶，这次去江州，我找到了你的家人和身世。18年前，江州胡家受到迫害，家族分崩在即。胡老爷子不愿年仅2岁的独女胡蝶遭厄，便安排最信得过的马夫将你送到洪州。然而洪州彼时也是兵荒马乱的境地，马夫未能如愿小姐去相熟之人家中，府上的他也只能将年幼的小姐就近托付，而受托者正是沈家。马夫婚姻伤势过重，婚姻担心祸从口出，至此也没能向沈家透露出你的身世来历。蝴蝶是个好听的名字，你也不用担心此间有什么误会，胡老爷在看到你的相片之后就认准了你，更何况你手腕处的蝴蝶胎记就是最好的证明。二少爷，谢谢你。谢我做什么？我觉得值当就好。我也很有自知之明，这件事情还不足以让我赢过聂真。怪我，奈虎不该提奈虎。
二少爷，时候也不早了，要不今天早些休息，明天我给你做一顿丰盛的大餐。小蝶，如今的胡家可谓是江州首富，洪州太乱了，我希望你能回到江州去，回胡家去，在那里你能得到最好的庇护。南方无战事，你也可以摆脱眼前的漩涡。我就算要回，也要带着聂真一块儿回去，只不过眼下还没到时机。他就这么值得你坚持吗？二少爷，我很感激你为我做的一切，我也很感激你帮我找到了我的过去，但是聂真他是我的未来。想通了？我这个态度还不明显吗？少帅，只要我们肯花些时间，你一定能忘了以前的一些人和事儿。但是在温存之前，我想知道所有我不知道的事情。你又在打什么主意？别担心，现在我的命都是你的，更何况我的人。我只是讨厌变量，讨厌我不了解的事物。对了，你今天身上的香味很特别。现在知道说好话了，我所做的一切是为了一个名叫洪州同袍会的组织。同袍会？我怎么没听说过？你爹之前抓了很多同袍会的能人志士，安排手下做了秘密关押，地点他自己懒得过问。我背后有位赵先生是同袍会的头目，他需要线索救出这些人，而我恰好被他所救，和你爹有最深的仇怨，我们之间自然就有了合作。我能一步步把聂家搞垮，让你重新回到我身边，这些都是赵先生的功劳。所以这一个月你们不断把这些资料搬运出去，就是为了寻找关押地点，对吗？你别想这么多了，这些事情我都无所谓。你有所谓也拦不住我了。那你的所作所为？我只是在还人情。赵先生的人情吗？赵先生救了我，我自然得帮他，不过我的心思只在复仇上。你爹的命是赵先生留的，但这也没什么，赵先生打算救出同僚之后再彻底掀了洪州，还黎民百姓一个新世界。聂真，把小蝶忘了吧，我不杀他，你做我的少帅不好吗？听起来还不错。爱上我，聂真，只需要三天，你会爱上我的。只可惜，这半场戏我都演不下去。袁小姐，下次可千万别随便相信男人，尤其是我这种风评不佳的少帅。都别动。原本想拉你入伙，但可惜堂堂少帅倒当真被一个臭丫鬟迷了心窍，拿严小姐的命一命换一命，你觉得值当吗？赵先生，当然不值当，他是我控制大帅最好的伙伴。你知道的太多了。组建同袍会针对的就是你们聂家，以少帅的秉性与遭遇，我当然得全面了解。同袍会，严小姐相信你，我可不信。聂真，你什么意思？也是，聂少帅，你看似玩世不恭，实际上对整个洪州都了如指掌，那么欢迎你来查我的身份，如果你还有机会的话。你很厉害，也是个很好的对手，但可惜我是聂真。你是聂真就不会动手？自然，你在暗我在明，我今天只是为了逃离罢了。
你说什么？聂真从聂府出逃了，消息绝对可靠，他会来找你的。我绝对不能见他，我当时以最决绝的方式才让大小姐愿意相信我与聂府不会再有任何瓜葛，聂真的性命才得以保全。如今他逃了出来，如果我见了他便是彻底毁了约。以大小姐现在的性子，他会做出什么样的事情你我都无法预料。我们也不能坐以待毙吧。小蝶不能见你，你这样会害了他。小蝶，我很想见你。但是对不起，也许我真的不该把你拉进这些纷扰里。聂真，不是不想见你，不是不想拥抱，只是在找到一个万全的办法之前，我更想保护你。所以即便不舍，也只有看着你离开。从三年前开始，你就没有做错任何的选择，但是为了他，你开始不顾一切了。不顾一切，但是仍然理智。你理智？理智到不顾自己的人生吗？没有他，我的人生就不成立。知道吗，二少爷，其实我不是那种会因为爱情就失去心智的人，只是这次情况不一样。大小姐已经不是从前的大小姐了，这件事情背后一定另有缘由。我得让聂真活下去，只有他活下来才能救我、救你、救大小姐。你刚回洪州，我来告诉你一个事实吧。聂大帅已经有将近一个月没有出现在公众视野当中了。你觉得照这个事态发展下去，洪州会如何？你就这么相信他能赢？相信，因为他是聂真，没输过。由此刻开始，沈家一切家财由小蝶调遣。我还在想办法。二少爷，沈家的家底不能碰，后路不可断。小蝶，以你的本事，资源足够的话，压根不用想这么久的出路。可是其实我已经猜到你的选择了，家父已经被我连夜送出了洪州，你也可以放心的大干一场。我现在是沈家当家做主的人，这是我说的。做生意嘛，要成本的。卖报卖报卖报
约我来这儿做什么？小蝶的意思，我昨晚和你说得很清楚了，她是不会见你的。你还记得上次刺我的那把刀吗？别来这套，我不欠你了。你的驱逐令也把我从红中撵出去了。你得谢谢你姐姐，如果不是她夺了权，你根本回不来。前前后后都是匪夷所思，说正事儿吧。我想知道小蝶的计划。我不会给你自作聪明的机会的。你不相信我的能力？我相信你的能力，也相信小蝶比你更聪明，但是我喜欢小蝶，所以我只会按照她的吩咐办事。日子还长，以后的我也不一定没有机会。我在查你姐姐背后的势力，我要告诉你，小蝶并不安全，因为她所有的计划都是围绕着我进行的。如果你继续按照她的计划行事，我可以活下来，但小蝶不一定。这是你希望看见的吗？小蝶掏空了沈家所有的家产，用尽黄金白银，为你铺就了一条逃出升天的道路。所有洪州的岗位、街亭、哨所都被施以重金打理，整个洪州城内会被遍地的金银扰乱，治安不存。边境处近百辆汽车会在同一时刻出关，他们都会被视作有可能藏匿着你的可疑车辆。整个洪州外海的渔船被打点汇聚，而直达南方的水路才是小蝶为你安排的真正密道。这是你去江州之后的联系人信息，他会把你带进胡家，小蝶真正的家。是那个垄断南方珠宝生意的胡家吗？对。那你呢？我负责装疯卖傻，借酒消愁。这个计划确实想尽周密，但是你隐瞒了最重要的环节，对吗？他会去聂府找我姐姐，代替你成为聂府新的人质。这行不通的。你觉得我姐会杀了小蝶？也许你姐不会，但她背后的势力为了要挟我回到洪州，一定会。那你能救她吗？差一个环节。差在如果你救了小蝶，聂府那里就没有了人质，局势平衡不了了，对吗？对。我真的很后悔，最开始没有阻止她嫁到聂府。我和她不是在聂府认识的，你也没机会。这个时候你就别揶揄我了吧，你掌握的那些信息能反败为胜吗？差一些。还差一些？还差多少啊？他为了保护你被千夫所指，因为担心你而食不下咽。我真的很想再给你来一刀。有的时候我真是恨透了你们这样的聪明人，但除了你们之外，重要事情没有别的解决办法。你和他仿佛是天生的一对。为什么还没找到？滚！别心急，只是输了一步棋，赢回来便好。说得倒轻巧。严小姐不妨仔细想一想，聂真出逃之后一定会去的地方是哪儿？但那是我的家。输子儿倒是无所谓，但要是被将了军，我们都得完蛋。怎么，没找到你心爱的丫鬟吗？是啊。他从来都是我触不可及的至宝。
好久不见。姐，怎么是你？只能是我，也必须是我。从商者皆为赌，以往都是小蝶主持沈家商业上的事情，我就像是个十足的废物。但这一次，我想自己出去赌一把，赌你能赢，赢者方能通吃。赌注呢？我的命。燕小姐，你就是这么对我的吗？夺然，别再坚持了，你这样可以少受点皮肉之苦。这份善意为什么不能分给小蝶一些？你压根什么都不知道。他在你眼里是小蝶，但在我眼里他就是个小人，是个阴谋家，是个害我一无所有的贱人。还记得这儿吗？这是我们第一次相遇的地方。当然记得。干嘛一直看着我？一个月没见，我得补回来。我这边没有，去那边看看。给我搜。聂真，你确定二少爷安全？皮肉之苦少不了，但他一定能活下来。他是怎么愿意相信你的？因为我是聂真，我不会说。你怎么这么傻？你这么逃出来很危险的，知不知道？因为我想见你。等时机合适，我们再回去救二少爷。小蝶，我知道你担心你的大小姐，只是她遭受了太多苦难，心中带着恨意，而这份恨意恰巧被人利用了。是那个赵先生吗？那个装作医生对你下药，然后逼你开枪毒命的人。对。这阵子我有在查他，可是依旧没有任何线索。
是你在胡来。你出来的太早了，只要活着才有希望，你明白吗？但这一切都要等我们离开洪州以后再说，洪州对你来说太危险了。你别忘了，洪州的安危是比我更重要的事情。少神，别这样，小蝶。聂真，你说过我们可以安安稳稳在一起的日子总会来的，我记着呢。注意安全，我等你回来。报告。有什么话需要我带到月白桥吗？不像你，小蝶一直都是个聪明人。你自己好好想想，这么熬着值得吗？他爱的不是你。就是这里，原本计划里我和聂真会逃走的地方。你选择这么明晃晃的地方，胆子是真大。灯下黑，很稳妥。可你不还是主动联系我了吗？你还是没有按照聂真的计划行动。我也有我的计划。走吧，我跟你回聂府。再等会儿吧。别等了，他不会来的，他有更重要的任务，整个洪州都等着他去营救。小蝶，你怎么比我还不了解聂真呢？在你的少帅心里，世间万物都没有你重要。他是听劝的。他听劝？劝就不是聂真了。你为什么就不能听我一次呢？该把欠我的五分钟还给我了，小蝶。真是对苦命鸳鸯，可气又可笑。我知道你想要什么，你和赵先生所获的资料还不够全吧？是不是有很大一部分在三位师长的手里？而那些文件早就被我转移了。狡兔三窟，被我耍的感觉怎么样？东西在哪儿？少帅，怎么回事？放小蝶跟我的人走，我会把另一半资料给你。做生意哪有只做一半的道理？另一半资料我会在三个月时间里陆续给你，但那些资料都被我加密过，破译的方式只有沈二少爷一个人知道。原来你是用了这个方法保他不死。当然我还没那么大胆用你亲弟弟的命去试探你的底线。
这是我最喜欢的笔。严小姐，考虑清楚了吗？虽然很不情愿，但我的确有你就够了。让他滚。是是。走。放开我！你们放开我！心才对，为什么爱心的人不能是我呢？为什么护你周全的人不能是我呢？聂真，在这种时候你非要拿你的命开玩笑吗？你知不知道你对我有多重要？小蝶，我答应过你啊，我会赢回来的。不要，不要，不要，不要！走。少帅，答应你的事我已经做到了，接下来该你了，带路吧。你就没有怀疑过赵先生的真实身份吗？上次我已经提醒得够明显了。这些就不劳少帅费心了。谁？站住！聂真，你出卖洪州，伤我右腿，杀我妹妹，今天就叫你血债血偿。侯师长，别冲动。住手！给你的权利擅自枪杀通缉犯，吴一泰，我知道自己杀了少帅是罪该万死，但我实在咽不下这口气。你恐怕不知道，聂府四姨太是我亲妹妹，他已经被少帅杀死了，现在连尸首都找不到，你说他该死还是不该死？那也该等大帅定夺。大帅膝下就这一个儿子，往常就是他再顽劣不堪，大帅也必会包庇。这如果交给大帅处理，我妹妹不就白死了吗？侯平现在只求武姨太能保我性命，至此侯平为武姨太马首是瞻，赴汤蹈火，在所不辞。好啊，聂真手上现在有一批文件，我需要你最快速度帮我找到。侯平多谢武姨太不杀之恩，所差之事誓死办到。答应聂真的事我会做的，你走吧。
少夫人。女儿，看样子在外面受了委屈吧？爹太想你了。我这不回来了吗？回来就好。聂真他没有死，他有他自己的计划，对吗？少帅，刘秀，你相信命运吗？我信不信不重要，但我更相信事在人为。少帅，你真要这么赌吗？一颗子弹装进弹仓，用拇指锁定住，然后以十二牛顿的力转动，两秒后上膛。此刻的弹仓一定是你预选的，虽然几率看起来只有六分之一，但实际上是百分之百。我从来不赌，我只用信息差来赢，所以你说事在人为也是对的。少帅，原来你会用枪啊，怎么连我都不知道？我不喜欢枪，并不代表我不会用。我需要的是信息，咱们也只有这个筹码。我叮嘱你的事情，放心，少帅，我会拿命护少夫人周全，一定要办到。嗯。你说话，少帅。他不会有事的。刘秀，你就是这样保护少帅的吗？军令如山，他让我全力保护的人是你。不都是一样吗？不都是把自己陷入死地吗？我相信少帅，他能活下来的。给你最后一次机会，老实交代身份。我真是从江州逃过来的，我在江州的胡家做珠宝匠人，你问多少遍我都只有这一个答案。那你为什么跑来禹州？我跟您说实话吧，我欠了一屁股的债，但我跑的时候带了很多的珠宝，只要您愿意饶我一条命，我可以分您一半。这点好处就想收买我啊？全部，全部都可以给您，只要您饶我一命，让我跟您混口饭吃，成吗？聂真，我知道你还活着，我知道你在进行着一项危险的计划。我写下日记，不知该寄去哪里，也不知道哪一天能交到你的手里。但是我知道这一天一定会来，这是你答应我的。我已经抵达胡家了，我和父亲见了面，也都安顿好了。刘秀负责着我的安全，我知道你把最信任的人留给我意味着什么，我会让你安心的。胡家一切都好，我等着你和我一起。聂真的计划我是真的不知道，我有的是时间等你说。该说的不该说的我都说过了，
你为什么总是偏袒他？他究竟是怎么做的，我都看在眼里。你可能是看在眼里了，但是我是亲身经历的。当时我被他喊出沈家，目的是为了杀掉聂真。他当时已经有线索，是我拿枪指着少帅的。如果他真的是为了害你进入聂府，那他杀聂真究竟有什么好处？都是障眼法罢了。姐姐，你真是糊涂了吧？他当时以为你死了，他障眼法给谁看？姐，我有预感，一切都快结束了。小蝶是不会回来救你的。不是他，还有其他人记挂着你？是少帅。你在祈祷一个死掉的人来救你？你之前不也死过一回吗？同样是在河里。我来给你讲讲我和你母亲的故事。你母亲啊，是这个世界上最温柔的女人。这些都是当年我写给你母亲的情书，你看看。这封情书，我想送给我最在乎的人。我该如何比喻你在我的世界当中的意义呢？就好像当乌云撇去过后，我见到了最光洁的月亮，当暴雨撤散之后，我见到了最炫目的红光。如果有心，你就应该来找我，应该来接我，应该来爱我。这些我发誓都能够为你做到。你能也像我一样，像青天，像碧海，骑士吗？我发誓。久等了，夫人。我就知道你在骗我。那当初你说要开那个什么记者发布会，不也把我一个人撇在了聂府吗？这下好了，我们扯平。小蝶，不要记恨我。我就知道你一定不会有事的。我一直都很想你。我也真的很想你，对不起。所以你的计划到底是什么？为什么你都不跟我说呢？如果我告诉了你，你就不会回到江州了。你可以出来了。还是
回头再温存吧。我这次来江州是假装谈军火贸易的，留得越久，变故越大。是你？啊，还请夫人不要因为当时的那一腔记恨，我也是奉少帅之命行事，好在我枪法达标，没有辜负少帅的嘱咐。所以从那个时候开始就更早之前，我最重要的任务是为了查清楚严冰冰或者说沈清夏小姐背后的势力，而我手中最隐蔽的底牌就只有侯师长。在我被严冰冰关在聂府的时候，我得知他背后似乎有一个所谓的同袍会正在行动，但是我的眼线遍布整个红州，这是个根本不存在的组织。为了调查清楚这个，我做下了假死之举，好让自己可以有最自由最安全的空间去大展拳脚。后来我独自行动时，线索开始逐渐导向了渝州，六座城市，19个假身份，54条线索链，总算让我找到你了，赵营赵部长。赵营，渝州情报组织的部长，其目的在于挑起两州战事，并且利用手段将胜利的天平无限倾倒向渝州。那些从聂府搬出去的资料全都送回了渝州，为的就是做出针对性的战争部署。军队的调度是及时的，他可不是下象棋啊。但时代已经变了，排兵布阵不再是打仗最重要的技巧，而是细细差。渝州要的也正是这个。现在洪州已全无秘密，倘若两州一旦开打，洪州将会彻底覆灭。洪州早就已经在生死边缘了，所以我们得回去洪州了。洪州的黎民百姓安危在此一关。这次我们一起回去。可是我跟你一起，你会有危险吗？不会再有了。梦还流于指缝，生来成全多少事与众。但是在走之前，我们还得在胡家办一件事儿。什么事儿？向二老请茶。等啊，你伴而生，心可应该失去太匆匆。沈老爷。胡老爷。沈老爷，您是小蝶的养父，从小蝶口中我知晓您待他一直极好，这份养育之恩聂真谢过。胡老爷，早年间时局动荡，您选择了最无奈但又最正确的方式让小蝶活了下来，但却要独自承受20年的思念之苦。此番请茶，聂真就是想请二老放心，小蝶是我的妻子，我绝不会让她受到一丝一毫的委屈。另外也请沈老爷放心，我会把小蝶带回洪州，把大小姐和二少爷一起救出来，请二老放心。辛苦你了。辛苦的不是我。明早就出发？对。我还是有些不信你。那你要怎么才能相信我呢？我发个誓。哎，口说无凭。今日我聂真。不行，你也得发誓。我发什么誓啊？因为你上次抛下我一个人了，
所以你也得发誓，毕竟咱俩都是惯犯。行吧，说的也有点道理。今日聂真蝴蝶发誓，此生再不抛下彼此，无论艰难险阻，定守风雨同舟，不离不弃之约，两人对此均无异议。若有违背，天诛地灭。怎么样，怕不怕？现在要是反悔呢，还来得及。我聂真除了失去你，没什么好怕的。签字吧。柳秀，一会儿咱们分头走，免得被赵英的人发现。明白。嗯。聂真，这是给你做的战袍。谢谢夫人。那我们出发吧。老爷，等我们回来。二老保重。沈大小姐，我想提醒你，留给我们的时间不多了。聂真那里剩余的机密文件，我们仍旧一无所获。你打算让我怎么做？开一个记者发布会，内容我帮你设计好了。想要我罢免三位师长？没错，这样是最直接的。罢免师长，拿到他们的文件，这样我们才能救出剩余的同僚。但那三位师长绝不是逆来顺受之人，贸然对他们动手，势必会造成混乱。我答应帮你，是为了要颠覆聂家。我不想看到洪州的黎民百姓遭受内乱之苦。沈大小姐，当初你在聂真身上犯的错误，我不想再看到第二次。明天的发布会你自己能处理好，另外聂府的守备兵力我会调走，
另有安排。什么安排？严彬彬小姐，如果我是你的话，就不会乱动。你是来杀我的？严彬彬小姐，如果我是你的话，就不会乱动。你是来杀我的？当然不是。上天有好生之德，我是奉少帅之命送你去见他的。时间刚刚好，走吧。看来你家主子回来了。是你，你总算是来了。小蝶呢？现在不是叙旧的时候，能走得动的话就赶紧。少帅，有些太刻薄了吧，都这个时候了你就不能让我再见小蝶一面吗？他负责劝你姐姐。少帅，谢谢你让我秃鹰了。别谢我，是你自己赢得漂亮。况且我和他还有最后一手牌才能决出胜负，赶紧走吧。我们少夫人想跟严小姐好好叙叙旧，我就不打扰了。大小姐，好久不见。你真的敢来见我？也是，聂真有的是手段保护你。这是聂真卧底三个月查到的有关赵云的所有资料。给我做什么？我不过是他的帮凶罢了，他是谁对我来说没那么重要。但你是谁对我来说很重要。五年前与红两州交战，洪州得胜，禹州为反攻实施了离间计划，而这个计划的负责人就是赵云。你在期待我能变回以前的沈清夏吗？不可能的，小蝶，别天真了。我原本以为你活着是不可能的，我以为我再见到聂真是不可能的，但我后来慢慢的发现，这个世界上没有什么事情是不可能的。你也一样，大小姐。小蝶，要帮我保密啊。放心，我不会告诉老爷的。看这扇子专门为你挑选的，配你真好看。谢谢小姐，我很喜欢。小蝶，我们再也回不到从前了。
会的，大小姐。小蝶这次没有迟到，我可以陪着你很久很久。你不怕我姐姐不信任你们？这个可能性不存在。现在只需要全力对付赵莹的反扑即可。这么确定？原本没这么确定，直到昨晚看见你这么惨以后，我和小蝶更加了解沈小姐的心意了。怎么说？她没有必要对你施以极刑。一开始，你只是被软禁在聂府。而他一旦开始对你动手，就说明他对赵莹产生了不信任。为了不被发现，你就免不了成为牺牲品。辛苦你了。我倒是无所谓，但是赵莹真的看不出我姐的变化吗？这就是我今天的任务了。聂大帅已经数月不曾露面了，民众需要一个解释。聂府今天召集我们是要宣布什么大事吗？这不是聂家五姨太吗？又是他代替大帅通报。各位记者朋友们，感谢你们的到来。今天聂府召集你们前来，是为了宣布一件极其重要的防务举措。在我手中的是一份由聂大帅亲笔签名的文件，不容置疑。洪州出现了极为严峻的情报危机，以及旁系军阀的间谍渗透。这个人名叫赵莹，他在民间扮演着各种身份：医生、想怎么教我的军？我中枪后在渝州调查了三个月。你查我的底细改变不了任何事情。查你用不着三个月。你什么意思？赵莹，你是干情报的，你应该知道情报最讨厌的就是变量。在江州有个胡家，掌握着资金庞大的远洋商贸公司，而这个家族的权力而为，足以让无数假情报涌入你的渠道之中。你这颗老鼠屎坏了洪州这碗高汤，我就反其道而行之，用无数假情报让你苦心获得的真线索毫无价值。如果你不回去，你猜他们怎么分辨真假？你猜渝州还敢不敢出兵？简单高效，但你凭什么认为我出不了洪州啊？怎么，打算在这儿捅死我吗？不不不，捅死你多没意思。我要捅死你想救的人，捅死你欣赏的人，捅死你在乎的人。那最后，
会捅死你爱的人。是吗？那他在哪儿？他人呢？在哪儿？他不是一直跟着你的吗？那个奸丫鬟人在哪儿？我劝你换个称呼。你也无所谓，他跑了就跑了。聂真，我警告你，如果你不把我送出杭州，其他人就……我再给你一次机会，告诉我真相，我还可以放你一条生路。沈清夏是我下的药，你爹也是我下的药，就这么简单，你还要什么真相？我确实不需要，但是我得让你亲口说出来。最后一句是他的计划，完美无缺。不可能，凭什么是他？惊喜吗，赵先生？聂家、沈家诊所，三位师长刚好够用。赵莹，整个洪州你别想再骗到任何一个人。赵先生，我们是来给你送行的。赵莹，你输了。聂真，如果一开始你没有遇上你的夫人，一切会怎么样？不会的，因为我和他是命中注定。少帅，你不亲自动手吗？你知道的，我不喜欢用枪。洪州是生是死就不好说了，你在乎吗？你是不是有什么话要对我说？不是，不是。算了，还是我跟你说吧。你的儿子回来了。体面的事情留给你自己。爹，我已经郑重地向他道过歉了。真儿有些话，当爹的放在心里很多年了。州的老百姓，我对不起。
是否眼中还有留恋？谁在黑夜？少杰，等待黎明来临时，替我好好的劝劝他，你们要过得幸福，一定要幸福。抬头问苍天，是非究竟谁分辨？为何这世间爱与恨？叶真，多多关照了。多多关照，蝴蝶。想